孤独有十个等级，一个人逛超市，一个人去餐厅，一个人喝咖啡，一个人看电影，一个人吃火锅，一个人去 KTV 唱歌，一个人去看海，一个人去游乐园，一个人搬家，一个人做手术。除了没有一个人去过 KTV 之外，我全部干过，因为我五音不全。独行是一场心灵的隐居，真正的洒脱来自内心安宁。一个人的时候未必是坏事，这一生有人同行一段是幸运的，如果没有，孤独何尝不是老天送来的另一份礼物。高中时我就很少有人同行，身边的人大多成双结对，吃饭有人一起，上厕所有人一起，下课了就聚在一起聊天，而我大多数时候总是独行。我不理解他们为什么有说不完的话，他们大概也不理解我怎么总是能安安静静的一个人坐在课桌前看书吧。我记得当时有个小姑娘观察了我很久，有一天终于忍不住小心翼翼地问我，你总是一个人不觉得孤独吗？我还记得当时的回答，我对她说，我觉得他们很吵。是的，很吵。在最精力充沛的年纪，我没有八卦心，没有孤独感，一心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我不懂他们追的电视剧，也不明白他们口中的名牌游戏，但我可以在打打闹闹的教室里沉下心来写完一张数学卷子。我可以在他们约着出去玩的时候周留在家看一天书。或许当时的我真的是别人眼中的异类，孤僻不合群，但是年底的满分作文，满墙的荣誉奖状，都让我倍感知足。只有无聊的人才会整天说自己孤独，跑起来你就没有时间想自己到底孤不孤独。不是每个人都能驾驭孤独，学会与自己相处是人生的必修课，失败者才会终日把我好孤独挂在嘴边，成功者会将其视为上天的礼物。没有人喜欢形单影只，但我更不想凑合。曾经有人跟我说，你那么拼命干嘛？写一篇文章能赚多少钱？我们在一起好日子多的是。我记得那一次，我把他一个人丢在原地，自己在附近网吧写了一夜的稿子，反倒是没有了这样一条退路的存在，我变得更有闯劲儿。从一周只接一篇稿子，到最多的一次，一个月写了32篇，从兼职写作到全职输出。这一路走来跌跌撞撞，颇为辛苦，但所幸付出皆有回报。我从来不觉得孤独是一件坏事，因为可以孤独，所以我有更多自由的时间可支配。早上6点起床，晚上11点休息，这期间因为没有他人的打扰，因为不需要处理繁琐的关系，我可以一心一意地做自己想做的事情。我享受孤独，享受它带给我的宁静，我也感谢孤独，感谢它带给我的成长。一个人成熟的标志，就是明白每天发生在自己身上的99%的事情，对于别人而言毫无意义。早些年，我也曾有满腹情绪，想向他人倾诉，可是一股脑吐槽完，事情该糟糕还是糟糕，心情该差还是很差。长大的这些年，我慢慢不再把注意力集中在排遣情绪上，而是更专注于解决问题。对他人抱怨100句，与他人而言不过徒增能量，于自己而言也毫无意义。索性抛弃情绪，先把事情解决，等烦心事解决了，心情自然也就好了。不过这其中会有更多的孤独感扑面而来，因为无人诉说而内心压抑，因为不愿打搅
而渐行渐远。对于人与人的关系，一定是弊大于利，但对于个人成长，一定是有利的。保持孤独也是一种生活态度。我们的人生其实不需要那么多人进来，热不热闹不重要，重要的是自己本身的生活是否充实满足。给自己独处的时间，用孤独为自己找到生活的答案吧。因为只有一个人的时候，我们才能静下心来，心无旁骛地审视自己。到底想拥有怎样的生活？想要和怎样的人同行？孤独真的是老天用来救赎你的礼物，它时刻都在提醒着你，不要碌碌无为，不要随波逐流。车上的人难过失落不舍，窗外的灯红色绿色粉色，我们去哪儿呢？圆圈般徘徊着，下一个路口是出口吗？紧闭的眼期盼，紧锁的心，贪婪眷恋陪伴，站在悬崖边，安安淡淡，下一步呢？是深渊吗？孤单。是深渊吗？孤单，你能帮帮我吗？还是你厌倦了？悲伤，你能救救我吗？还是你只管？是掌声吗？是丘比斯
死亡吗？是挣扎吗？是浪费吗？是回到起点吗？是毁灭吗？是重生吗？是彻底死亡吗？是挣扎吗？是浪费吗？是回到起点吗？是相思的痛。